越南啊，自从参加蓝莓水资源合作的那个机制，越南农村的饮水问题也得到了很多的改善，还有我湄公河流域的那个流域管理也得到了很多的改善。4月26号，2024年水资源领域蓝莓周活动在北京举办。来自越南的留学生邓世清娥介绍，越南水资源分布不均，部分地区饮用水质量很差。得益于蓝莓合作水利高层次人才培养计划，中国的河海大学为越南培养了大批专业人才。因为我们河海大学就水资源就是特色专业嘛，然后有很多就越南的留学生在河海大学攻读就水资源专业相关的，然后他们回到越南有的就是工程师就帮助农村的饮水问题解决，然后有很多是在越南的一些大学教课上课，然后可以就能够培养更多的人才。来自缅甸的留学生胡新和在河海大学攻读博士学位，他所学的专业是港口海岸及近海工程。来中国留学前，胡新和在缅甸的工作是一名大学教师。I am a teacher. My student from my university. I'm working at the New Maritime University. The student have gained a lot of knowledge about that Mekong region.Most of the students from my university also attend their master, their PhD degree in China. We use the technologies and the experience that that we gain from the China. We use in our area. 蓝莓合作水利高层次人才培养计划已经实施了7年。蓝莓水资源合作中心处长高丽红介绍，期间共为湄公河流域国家培养了160多位专业人才。从2017年开始，我们已经实施了7年的计划，已经为湄公河国家培养了162名政府官员和青年学生。中国是一个水利大国，也是一个水利强国。中国在水治理方面有着先进的一些治理的经验，对湄公河国家来讲，这些国家呢，这个也正处在发展中阶段，他们迫切希望在水资源领域分享中国的先进适用的经验。近年来，中国在实现联合国2030年可持续发展议程涉水目标方面取得了重大进展。与此同时，中国也在不遗余力地推进国际交流合作，在技术、信息、科研、工程等领域持续支持发展中国家，提升水治理、水保障能力。我们知道，这个湄公河国家也都是发展的国家啊，然后他们的这个水利基础设施还相对薄弱。我们认为，水利基础设施在水资源的治理保护与利用方面发挥着重要的作用，所以我们也倡导要加强水利基础设施建设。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刚才也提到，就是湄公国家这个在基础方面还需要加强跟这个其他国家的交流。蓝莓水资源合作中心作为一个促进水资源国家促进水资源合作的综合平台，我们有责任有义务来加强中国和这湄公河国家的这个联系，然后通过我们这个平台促进六国之间的水资源经验的分享与合作，共同提升区域的水治理能力。水资源领域的人才培养只是其中一项。事实上，蓝莓合作机制启动8年来，包括甘泉行动在内的700余个蓝莓合作专项基金项目相继落地，为流域国家经济发展和民生改善注入不竭动力。发展为先、平等协商、务实高效、开放包容的合作理念，正一步步在各个领域从生根发芽到枝繁叶茂，成为区域合作的金色样板。我希望蓝莓水资源合作可以给中国还有越南带来更多的好处，让两国关系更加紧密。I'm also a young teacher, so I will contribute my skills and knowledge to the development of pupil well-being for the pupil that stay along the Mekong regions.